喂，我，你会不会开车啊？这么大个人你看不见吗？这么大个车你不也没看见吗？哎你又想来干嘛？我这不是找你来洗车来了吗？洗车没问题，1800。咋这么贵？哎呦，洗车100，其他的全是医药费。哎，行，算我倒霉，你抓紧给我洗了吧。开进来吧，来吧。最近换了新电脑，剪辑流畅多了。大家换新后旧的都怎么处理？像我那台旧办公本，找转转上门回收了3100多。转转是一个很好的买家，不仅回收品类丰富，而且变现特别快。像游戏本、内存条、组装机这种电脑设备，甚至是运动相机、无人机之类不好卖的小众品类，在他那儿都能随时换成钱。比起之前挂网上一直卖不出去，还得跟买家斗智斗勇，转转特别适合我这种想快速变现又图省事的人。我替你们试过了，他们的回收价格很不错。我之前那款欧米茄还卖了24000多呢。要我说，有懒得处理的闲置就直接卖给转转，钱到手才是硬道理。American Express. Let your body go. I just want to give you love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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.